在103年，由校长陈恒聪邀集一群喜好艺术的校长们，共同办理夏天有雨艺校长联合美展，今年迈入第6届。每位参与的校长展现的美学力一年比一年精进，发起人陈恒聪校长希望借此落实到艺术教育，进而推展到学校教育上。我们的校长在展出的作品一年比一年的精进，一年比一年的丰富，那能够把它落实到艺术教育里面。那我们也希望借由这样的活动，也能够把这样的热忱推展到学校教育上。县议员赖彦雪敬佩校长们，除了致力公务外，也能培养艺术，投入另外的美学生活。我们的校长联展已经推了6年之久，那每一年呢都是成果非常的丰硕，看到校长在教学之外呢，透过我们美术文化的一个提升能够导入，带给学生更多的一个丰收。我想今天的这个联展呢，看到我们学校艺术即是生活，生活即是艺术，那彦雪每年都来参与，非常敬佩校长呢从事教育之外呢，也能够另外培养我们的艺术美学的一个涵养。开幕茶会上来宾云集，包括副县长陈振生及李古摩大师等艺文界人士，教育处长陆正威也希望未来有机会能到外县市展出，看见南投县校长的美学实力。那他们也都非常肯定说，我们南投县的校长们，他们能够在公余说做这样的研究，未来的话我们也希望说他们的作品越做越好，然后也能够到别的县市去跟说其他县市的教育同好或者民众们分享。北港国小校长梁秀琴表示，自己利用闲暇甚至半夜画画，将所见到的风景印象采入画中。平常忙于校务在做这些油画的创作呢，其实都是半夜，然后也会逼自己每一年要有作品。像我背景这一张呢，它其实就是水漾森林，一个非常漂亮的地方，然后把自己对于它的一个印象把它画起来。校长联展作品十分丰富，有水彩、油画、书法、素描、摄影等等，作品精彩不亚于专业作品，希望借由联展落实艺术教育，进而延伸扎根到学校，推展学生艺术教育。记者王水仙南投采访报道。